你要是不能接受这段视频，就不要看。这个是新加坡有一个飞机紧急迫降的时候，啊，有人在机舱里拍了一个小视频，我看的还是挺揪心的啊。这个视频来源于大毛子 RT。这样说不好是吧？俄罗斯啊，你真是有意思是吧？俄罗斯的媒体呢可以说是吧？今日俄罗斯 RT 啊，来自他的频道。整个的这个事故啊，造成三十伤，目前是据说是30伤，两人死亡。哎呀，这飞机！现场的视频还没有看到，这飞机已经就是成了面条一样在空中抖抖的。5月21日下午，一架从英国伦敦起飞的新加坡航空客机，因遭遇严重气流而紧急降落泰国曼谷索万纳普国际机场。哦，就是有飓风，有风啊。他这个报道呢说，机上一名乘客死亡，30人受伤。现在最新的消息是，已经有2人死亡了。涉事飞机为一架波音777-300型客机，载有211名乘客和18名机组人员。事发时正在从伦敦飞往新加坡。这有一个就是，已经安全降落了以后的飞机内部的情况，一片凌乱。我就喜欢绿皮火车啊，永远喜欢绿皮火车，杠当当，杠当当的。你说这个国际旅游吧，你不坐飞机也不行，也没有绿皮火车了，哎呀，挺头疼的。急着投胎干啥？让马斯克去着急去吧，是吧？我们没有这么大的本事，一个普普通通的一个人，生活的时间再不充裕一点，每天急着跟投胎一样。啊，有人就恨不能的说要去 AD，歘就到了 AD。有人说要去 BD，歘，要用最快速度达到才好，啊，电光火石之间有一个时空隧道才好，就是一种这个不成熟的那个幼儿心智，要什么立即得到。你说的什么听不懂啊？你啰里吧嗦在说什么？告诉我行还是不行？哎呦，我看那个上面有雪呀，看上面有雪，哎呦我天哪！还是扎好安全带，好好的坐好啊，最好坐绿皮火车，好一点。